我去，这海龟好大！哎，它缩了，我得没带铲子，我只能从边上挖出来之后给你们看看。我估计整不出一个完整的，我是整不出来了。哎，它缩了，哎，潮水涨上来了，涨得好快，潮。啊！啊，这就是海葵花，漂亮，捏爆它！啊！